期出现了一个新品种，它的存在时间非常短，到雍正时就不做了啊，以后也没有了。这些东西大部分是做文房小件用具，由于它烧造难度非常大，生产的数量也非常少，又同时产生了很多次品，所以说越显得它的珍贵，所以呢后仿品相当多。我们看像这种颜色，红当中还带有绿色的苔点，非常漂亮。这种颜色的叫美人醉，比这还要淡的叫娃娃变，如果全部非常非常红的，那叫大红袍，就是最好的釉色。这个东西我们看啊，两个盖盒盖在一起，这一部分已经收缩了，胎和釉交接的地方收缩了，但是里面是盖得很紧的，就是釉子它有交接这一线出现了内凹的一个奇特现象，这呢就是真东西的特征。所有的康熙江豆红的硬盒全部有这样的特征，现在仿的和以前仿的都没有。你关心它的价值吗？可以知道，可以不知道。那究竟可不可以知道？啊，还是知道吧。它的价格呢？2010年有一只这样的跟它一样的，拍了40万3000。